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昨天有人跟我讲，说徐碧城有些反常，我跟他好过，我应该向您交代一声。我们现在生活在一群豺狼之中，你犯的任何一个差错都可能导致我们的死亡。我觉得反而你可以跟他走近一点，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。碧城经常跟我说起你，他说我们能成为很好的朋友。副座，这是这半个月的唐山海夫妇的行踪。 你还是怀疑唐山海？一、二、三。 走出这个门，走得越远越好。陈深，你大门口靠墙躲好，这个炸弹威力小。走，走，走啊！我有办法对付他，走。 近一点，万一不行，立刻补枪。是。你怎么来了？不管你有任何行动，立刻取消。已经来不及了。 知道了，你怎么管那么宽呢？你要是晚掉了几天，我就听不到你这些啰嗦了。你呀，和医院还真是有缘分。多亏唐先生正巧在附近，才帮我把陈深送到医院来的，要不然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了。我也是接到深海电话，才知道陈队长出事了。陈深。
唐太太来看你了。陈队长，你没事吧？想不到我今天还能见到你们二位大美人，老天爷真是待我陈深不薄啊。差一步就要见阎王爷了，还有心思在这花言巧语？你都全面检查过了吗？有没有受什么内伤？没事儿，都是外伤。这个伤呢，反正是不轻不重，得在医院住几天，就当避避风头。哎，二位太太和小姐有没有兴趣留在这儿陪我凑一桌麻将？好啊。老四。什么时候了，还这么没正经啊！陈轩，哎呀，你说这脸肿了，面子就变大了呀！行动处的老大都来了，扁头，你嘴巴太大。不是，我就跟处座汇报一下，处座非要来，我也拦不住。陈轩，你这是怎么回事呀？你这是要吓死嫂子呀？嫂子，我没事儿，我在阎王爷那儿已经敲了三回门了，都没收我。那小鬼说了，以后他不收。我不许你这么乱讲话啊！唐太太也赶过来了。是，处座。立成。深海，你没什么事吧？我能有什么事儿？处座，你也来了。啊。我是听深海给我打电话说，陈队长住院了，我就来看看深海有没有事儿。唐先生，唐太太对你可真是关心啊。是啊，给你添麻烦了啊！我听他们说你把陈深送到医院里来的。不麻烦，出事的时候我正好在附近买书呢，听到爆炸声我就赶过去了，没想到出事的是陈队长。是不是这么巧啊？对啊，我刚从医生那边过来。那医生怎么讲啊？我们家晨晨有没有事情的？没什么大碍，就是可能有一点轻微的脑震荡，要休息一阵。脑震荡？哎呦，你说你这个人平时脑子就不好使，这下得了脑震荡了吧？我看你更加讨不到老婆了。哎，我晓得的。晓得呢。毕太太，毕处长，这位小姑娘，我怎么从来都没有见过呀？我叫李小楠，我是陈深的女朋友。你是陈深的女朋友？我家陈深什么时候找了一个这么好看的女朋友呀？你怎么都不跟我讲？我不是在电话里已经明确告诉你了吗？让你在家等我。你就不该再对陈深动手。我已经跟你解释过了，我去的时候老陶已经动手了，我来不及阻止他。如果你早点通知老陶，会有这种事发生吗？你的意思是我应该冒着暴露的风险去见老陶？陈深的命重要，我的命就不重要。你知不知道你大半夜去医院看陈深是一件非常可疑的事儿？你让李小楠怎么想？更重要的是毕忠良怎么想？他们爱怎么想怎么想。毕忠良那么精明的人，我什么底细他不知道吗？我就是关心陈深怎么了，会暴露你吗？那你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？一个男人自己的妻子眼里只有别人，你让他怎么想？你入戏太深了吧，我们两个只是搭档。
你眼里有别人，我就是受不了。你别忘了组织的纪律，我们是假的。 你坐黄包车先回家，我还有事要处理。点头啊！哎，你先去把车开过来。好嘞，魏太太。原来陈深。 特别喜欢吃他们家巷子口的小馄饨，哎呀，不过这个点了，可能都收摊了。我给他包呀，那我们家里小馄饨、皮子啊、肉馅啊，那都是现成的。<笑>毕太太，哎，我以前啊，天天听陈深说你说嫂子对他特别好，既像姐姐又像妈妈，我以前一直不明白，现在终于懂了。他是这么跟你讲我的。 我们家钟良的命都是他救的，我们就像一家人。小南，你家里都有哪些人呢？父母亲在不在上海的？怎么了呀？我家里人都已经不在了。哎呦，小南，不要难过啊。 我不应该提的，不要想了。毕太太，哎，我觉得我第一次见你特别有亲切感，我以后能不能让你做个姐姐呀？好的呀，哎呦，小南，我可喜欢你了。我跟你讲啊，我从来都没有见过晨晨交正式的女朋友，你要把她管牢的，你把她管牢了，我就不用那么操心了，对不对？嗯，抓牢她。 哎，我手套怎么少了一只呀？是不是掉在路上了？我帮你回去找找吧。哎呀，算了啦，找什么找？我们不是要回去帮小馄饨的吗？对，帮小馄饨。走了，走。小馄饨。最近跟唐山海他们两口子走得挺近的啊。不是你让我去使的美男计吗？你小子行啊你，看把徐碧城弄得神魂颠倒的。唐山海的脸都快挂不住了。 你不觉得有点奇怪吗？你说怎么就那么巧？唐山海恰巧就在你们家附近。你觉得炸弹是他放的？那他应该进来补一枪，而不是把我送到医院来。看不透，看不透这家伙。你说这飓风队真是疯了。 风声这么紧，还敢出来杀人？你才疯了呢！明明知道他们在外面杀人，你还在外面花天酒地的。这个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。能活多少岁，老天爷都给你定好了。我呢，就是今朝有酒今朝醉。别乱讲啊，小子。<笑> 怎么样，死了没有？两件事，第一，我要陈深跟毕忠良暂时还活着。好，那第二件事呢？第二件，明天一早，人居里弄堂口知乎书店的老板必须是我们自己人。明白。 Thank you.
邱总，您亲自来了。查清楚了吧？查清楚了，有人事先在暖瓶底下放了伪雷。 欢迎光临，二位需要买什么书吗？哎，老板您好，随便看一下。哎，好。那个本店新到《三国演义》《山海经》全套，二位要不要来一套？啊，老板怎么称呼啊？毕姓黄。哦，黄老板好。哎，你好。黄老板，我跟你打听一件事情啊。您请讲。昨天晚上的时候，你有在店里吗？在呢，小店一般半夜12点才打烊。 昨天晚上10点多这边。您是说人居里爆炸那件事吧？当时我店里还有好几个客人，我正算账呢，忽然一声巨响，炸了，就前面，太吓人了。黄老板全都看到了？都看到了。那黄老板还记不记得当时你店里有几个客人？有3位客人。3位客人？那能不能麻烦黄老板看看有没有照片里的人？好。 有了，有这位客人，就是他。你确定？确定，这位客人隔三差五到我们这儿来买书，是我们的老顾客。谢谢黄老板，谢谢黄老板。没事，先告辞了。好，有事您再来。二位慢走。唐人海没有撒谎。 那并不代表他就没有嫌疑，那他会不会是来望风的？那他为什么不干脆把陈深杀了呢？难道是因为李小楠也在现场？走了，队长，一切如你所料。 想活命吗？想活命就立刻离开上海，永远别回来。这个书店，我买了。谢谢，谢谢好汉不杀之恩，谢谢好汉不杀之恩。 谢谢。唐先生的身份是最高机密，你见过他的相片，也不能留在上海了。从此人离开之后，你先回重庆报到，我会向上级要求重新安排你的工作。
是，队长。这一年多你过得还好吧？这年头，能活着就很好了。有需要我帮忙的，你尽管说。你帮我已经够多了。申哥，你休息一下，我去查房。 跟这护士以前就认识啊？谁呀？长得好看吗？你要不要帮我问一下他生辰八字？回头我让我嫂子找人算一算。开什么玩笑啊！大明星就在你面前，还找什么护士？哎，帮我看看，这手套好不好看？嗯，明星戴什么都好看。 我是让你帮我看看，你嫂子毕太太戴着合适吗？我说李小楠，说你是缺心眼儿吧，有时候你还挺有心机的。你说吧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呢，眼下是毕太太的妹妹，你的未来老婆呀。哼，我告诉你，你就算把我身边所有的人都收买了，我也是不会娶你的。 那要是徐小姐还没有结婚的话，你会不会娶徐小姐？你这么一说，我倒觉得唐太太还挺不错的，又温柔又没有心机，还挺适合做老婆的。我就知道你对她跟对其他女人不一样，别以为我看不出来。那我也不会娶，我谁都不会娶。 说的什么混账话呢？兰芝姐，哎，快坐。你说你还瞒着我干什么？周良刚从你屋里回来，都告诉我了。你说你们两个人都住在一起了，干什么还不结婚呀？什么住在一起了？你还想瞒着我？你们两个人的衣服都挂在一个柜子里头了，你还不娶人家？你让人家姑娘的名声怎么办呀？ 嫂子，我跟你说啊，我跟周良都商量好了，等你出了院呢，先去行动处住一阵子，处里不是还有套公寓空着呢吗？先让小南去住啊，回头啊，我找人给你们俩收拾收拾，就当新房了。小南，你看行不行啊？好呀，我都行，都听姐的。 哎呦，还是小南好。嫂子，这个李小南到底给了你什么好处了？哎，姐，你看这手套合不合适啊？你喜欢吗？哎呦，小南，你这是给我买的呀？你这是干什么呀？哎呀，昨天不是手套丢了吗？我今天经过百货公司，觉得适合你就买了。哎呦，小南，不用的，你看我是姐姐，应该我买礼物给你才是呀。 怎么能让你破费呢？哎，嫂子，你要是因为这一副手套就把我给卖了，我就当从来没认识过你。哎呦，你说你吓唬你嫂子，你算什么本事呀？我跟你说啊，我给你娶媳妇，我做的可是赔本的生意。我都跟周良讲好了，本来打算给女儿的嫁妆都给你了，你个没良心的，还跟我翻脸不认人是不是？ 姐，别听他的，他就是口是心非。是，我看也是。真打算收亲了？我的心本来就在肚子里，怎么收啊？你嫂子天天为你忙前忙后，就差找人给你挑黄道吉日了。你说这女人怎么就这么热衷结婚呢？ 自己结婚像个人来疯，别人结婚也像个人来疯，他们俩根本就没有问过我，我觉得我就像一个道具。我问问你行吧，你到底喜不喜欢李小南啊？这姑娘吧，我就一直把她当做兄弟，你说这兄弟。
怎么拿来取啊？那要是真碰上你喜欢的，是不是就不说这种话了？嗯，你说的有道理。那更无所谓了，反正你也没打算把心掏出来给谁，娶谁都一样。过几天我先让他们把房间打扫好了，让他搬过去住吧。处里还有空着的房子？有。在哪？唐山海家隔壁。有时间多去串门啊。那唐山海不得把我给杀了？舒总，嗯，这床和衣柜都已经准备好了，那个下午送到公寓，你看还缺点什么？让李小姐自己去弄吧，让别涛陪她去买，回来报销。是。楚总，那个李小姐真的要跟陈队长结婚啊？哎，上次我让你查的，他老家是什么地方的？老家盐城。到盐城再查一查，家里还剩什么人？是。哎，陈队长，先生，你看一下，这不是最新的。你说你爱我吗？我当然爱你啊。那我们就私奔吧。你不后悔吗？能跟你在一起，我永远不后悔。嗯。卡。哎呀，很好很好，哎呀，来来，下一场下一场，赶紧都说了，快点，来来研究一下啊。这个下一场呢是这样的啊。你来啦，博美吗？跟我来。就意味着你别说一下，再深情一点，哎对吧？哎，那个不能啊，上面容易放到。这儿南侧。武松三哥。起来！起来！啊！疼啊！疼啊！啊！疼啊！啊！脑袋掉了就不疼了，知道吗？我知道错了。头，这个世道啊，不是你欺负人，就是别人欺负你，我们都一样。可是你作为一个男的，非得跑去欺负一个女的，我有点不喜欢你。我错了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敢得罪这位姑奶奶了，大哥。小爷爷，小爷爷，小爷爷，错了，爷爷，你就饶过我吧。扁头，起来，走，别吵了，动，不好了。别动啊！走了。啊！我也有大哥的。吃饭了吗？今天晚饭是孙秘书买的单，我就不好意思打包了。你要是没吃的话，我陪你出去吃点儿。稍等我一分钟，我马上写完。一，人前人后，唐山海不得对徐碧城有任何非必要的身体接触。二，回家后避免工作以外的交流。三，我能打断你一下吗？我这不是跟你商量，你要是不同意，我就立刻向组织申请调回重庆。先把东西收起来。李小姐，唐先生、唐太太，扁头说你们就住在隔壁，
我来认个门，不打扰吧？不打扰。哦，碧城，忘了告诉你了，处长刚刚把咱们隔壁那间公寓楼安排给李小姐住了，请进。杏花楼的红菱酥，陈深经常给我买。我想唐太太，你一定也喜欢吃的。这个看起来还挺好吃的。哦，唐太太，实在是抱歉啊，那天唐先生为了冒险救陈深，让你担心了。没有。哎，没有就好。碧城是相信我不会有事的。毕竟我答应过他，要照顾他一辈子。唐太太，太羡慕你了。哎，你能不能教教我，怎么才能抓住男人的心呢？哎呀，我们家陈深呢，要是什么时候能跟我说出这样的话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陈队长和李小姐的感情不是很好吗？听说你们要订婚了。嗯，我觉得吧，陈深呢，虽然嘴上不承认，但是心里还是对我好的。哎，今天啊，他还帮我打了那个欺负过我的小流氓浦东三哥。我觉得吧，是男人啊，就该像他这样，给女人安全感。啊。我就来认个门儿，我先走了啊。哎呀，特别好吃，一定要吃啊！我先走了。李小姐有空常过来，毕生在上海也没什么朋友。哎，好啊，那我就先回去了，不打扰你们了，早点休息啊。如果这样能让你有安全感的话，我同意。睡觉的时候把它放在枕头下面会更有安全感。在这种不知道能不能看到明天太阳的生活里面，还去想那些遥不可及的事情，是我愚蠢。如果因为我的愚蠢困扰到你，给你造成了不必要的误会的话，我向你道歉。从今以后，我绝不再越雷池半步。如有逾越，你一枪崩了我。始播报，请记录：9322、526、9047、2705、4414、3142、1134、4325、2235、358。9047 2705 9047
高级机密。这份绝密文件是个什么情报？要怎么找呢？平时我们是接触不到高级机密的。只能顺着这个麻雀找线索。上次让我送到南京，半路上又被害死的那个中共宰相，好像就是麻雀的上司。据说这个行动处的大牢里面不是背叛的就是死人，这个宰相居然能活着离开行动处是个奇迹。可惜了，半路上还是被害死了。你说，会是谁害死他的呢？不好说。会不会是他们中共自己的人？我觉得不太可能，这不符合中共的行事风格，应该不是他们干的。如果哪一天我也暴露了，你就给我一枪，让我痛痛快快的死。我说如果。你说什么呢？我们俩是共用一个代号，熟地黄。你要是暴露了，我怎么能独善其身呢？以后我会再谨慎的，尽量不拖累你。说什么拖累呢？你说那个宰相宁死都要保麻雀，说明这个麻雀真的很重要。如果我们找到麻雀，是不是离找到特别文件也就不远了？你对陈深的经历了解多少？应该不会是陈深吧？他是我在黄埔十六期时候的老师，后来又上了战场，之后又随毕忠良到上海投奔了汪伪。他哪有时间跟中共扯上关系啊？中共埋暗棋的本事是非常高明的。你想啊，麻雀这么神通广大，汪伪却一直拿他没办法，只能说明这个人的背景实在太过干净，以至于无懈可击。我已经向上级确认过了，陈深不是我们的人。那他为什么要这么帮我们？仅仅是因为你是他的学生，他会冒生命危险吗？